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这个乐视阿 V 哦。今天带大家出来做探险。那么等一下会介绍各位为什么今天会来到这个是属于一个森林，它算是说一个森林隧道，但这边发生过很多这个算是说比较诡异的事情。那这边其实抓交替也是蛮多的哦，包括这附近有一间厕所，等一下会经过一个厕所，应该会经过啦，但是那边有人往生过，就是流浪汉哦。那这样的传闻到底有多诡异？那就跟着大家我们一起去探险哈。好 ，OK 哦，我们现在来到一个森林的隧道，在这边还蛮惨。它这里是一个高速公路，但是这边其实发生事故的很多，死的也是很多，死伤也是很多，对，没错。那么就跟着阿 V 的脚步哦，我们去做个探险哦。那今天哦比较特别的哦，脚踏车探险，对，没错，一边骑一边探索。它这边哦，其实它隧道还蛮长，对，没错。那它这边是一个科学园区哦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但是在经过一段路，其实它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的那个哦，公园化。它比较前面就是比较那个啦，比较森林地带。其实这样子的探险也不错啊，骑着脚踏车这样子做直播外拍哦。那这里它有怎样的一个传言，就是说它晚上有人在这边散步的时候，你会听到后面有多出几个脚步声哦，好像在跟踪你。但是就是因为这样哦，吸引很多大学生的注意哦，他们就把这边列为一个探险哦。回家有些人回家又不舒服。那有些人说，他在探险的时候有看到几个黑影在跟着他们，那些黑影都飞很快啊。对，那其实，在几年前，在都10多年前，这里，它这边附近有一个厕所，类似这样厕所，有流浪汉居住过，但是在里面轻生了。听说好像是因为吃药的关系，一种说法是自杀。另外一种说法是他自己本身有携带一些药物，可能是一些什么 K 他命啊，或者是什么吗啡之类的哦。吃它过量致死哦，两种说法。好，大家继续走啊，没有什么问题。到底有没有能不能经过那厕所，不清楚啊，不清楚。好，但是这边值得探险。对，如果有经过的话，我会停下来哦，然后会拍那个厕所给大家看。这一条路其实蛮长，它不是普通的长。所以就是用脚踏车来代步哈。它这个是什么树？这是什么树？反正它里面的树有数十种那么多，数也数不清。对。那旁边这个高速公路，我可以跟大家讲，它其实历年来发生过蛮多问题。对，有些人说是抓交替，有些人说是
扑朔迷离的，就一大堆。还有听说还有人从那个上面高架桥，因为好像是因为财务纠纷的问题，从上面跳下来。哦，也是有。哦，从上面高架桥跳下也是有，怪怪的。总而言之就是蛮多问题的。对，会到那个厕所，我不知道，但试试看吧。哦。有一点长哦，它的隧道有一点长，但是不打紧这个没有关系。重点是有点问题，我们就可以去探索哦。对。这边就是正常的道路，这边都是正常道路，但再过去呢，就不是说太正常。这边就特别比较阴森一点，对。这里几乎荒废掉了，没办法再骑了。然后我再骑过去看一下。你看没有路了呢，怎么会这个样子啊？所以那个没有感觉，它没有路可以再通上干，那就骑过去。啊，真的没路了。它这边真的到尽头了，这边就没有路了。真奇怪啊！它这个森林步道只能到这里而已，真的没路了。但或许就是因为这样，这一段路才会常发生问题。对，没错。到现在为止没有看到厕所那个东西，并没有看到厕所之类的东西。他们说还蛮大间的，大学生跟我讲，但是找不到或许在另外一个地方吧，对，但是这一条路确实蛮多问题的，传说中的黑色的影子啊，要不然就是脚步声，要不然就是听说有人从高架桥跳下来，寻求那个轻生之类的，怪怪的。当我骑到这一条路，我就感觉有点奇怪，我就我后面那一条路。感觉真的好像怪怪的，感觉很深。好 ，OK 那今天的这个探险先到这边好了哈，拜拜，感谢各位收看。